明星们经常在微博中自曝青涩照，感叹时光荏苒。最近小沈阳便晒出一张1999年的旧照，并感慨那时很年轻，对时光流逝颇为感慨。他写道，发个青涩的我，1999年我还很年轻，哇，不理解，回不去了。照片中的小沈阳身穿深色外套，表情微笑，轻松地将手搭在同伴肩膀上，标志性的小眼睛虽然不大，但却炯炯有神。出生于1981年的小沈阳当时仅仅18岁，谁能想到10年后的2009年央视春晚上，他与师傅赵本山搭档出演小品，一举成名。照片发出后，已有上千名网友转发并评论，有网友惊叹好青涩，很帅很迷的小帅哥，还有大部分网友开始调侃起小沈阳的小眼睛上，这眼睛也太给脸疼地儿了。对于小沈阳感慨时光，有网友出言安慰道，杨哥你现在还是一样年轻，还有网友用小沈阳的经典台词调侃他为小沈阳。